放生的这一只小八哥终于回来了，天天和野生的混在一起，毛色越来越好看了。这是又要回来吃自助餐了。我1个月买3斤面包虫，就放在这个位置。他每天带着一群八哥回来偷吃。希望你不要像鸡哥一样，把他们都带到沟里面去的。吃的倒是无所谓，我这里多得很。这家伙吃的胖嘟嘟的，可能这个面包虫占据了70%的功劳。反正天天都回来偷吃无数次。最近的天敌实在是太多了，我都想把它给关起来，关一段时间，保护一下它了。到时候再决定吧，暂时先不管它。吃饱了，又开始洗澡。自从跟着野八哥混了，也不讲究了，什么水沟里面都能洗，就这个水质，我看着都害怕。不过无所谓了，他喜欢就好，随他自己。水太直，在外面晒太阳，突然飞到了我头上。我说怎么了呢？一看来了个不速之客，滚！一下就把他给吓跑了。这玩意儿又来了，脸皮是真厚啊！这只猫小的时候被很多小朋友天天逗，所以导致它胆子特别大。上一次过来想抓我养的鸟，被我暴揍了一顿，所以说现在看到我有点害怕。但是很明显打的力度不够啊，还是不够怕我，挺亲人的。我打它的时候都不舍得下重手，但是没办法呀，为了鸟的安全，必须要把它赶走。自觉点啊，自己回家去，不然的话我的巴掌等一下控制不住了，就要对你出手了。猫跑了，主要是我们这家门口的小鸟实在是太多了，所以说安全第一呀。八哥又跟着野生的飞走了，又回来2只刺光。刚刚是你们几个吗？但是他们几个都跟着二驴学会了说话。听一下，说了一句恭喜。好了，猫跑了，我就放心了。感觉这2个家伙如果不出意外，明年肯定会繁殖，我很期待哟。哎，这个家伙又飞回来了，这是定时回来吃东西啊。回来偷吃了点面包虫，又洗了个澡。吃的喝的我可以提供，安全问题多数时候保护不了我，所以说附近的猫必须要驱赶。怎么有一只小猫在叫啊？我在家的时候都听到了。喵喵。好像在这个稻田里面。喵喵。哎，过来了，过来了。我正准备下去来着。过来了。喵喵喵喵喵喵喵。来了。喵喵喵。在这里。喵喵喵喵喵喵。布丁也过来了。我的天哪，你这经历了啥呀？这，哎，长得好丑啊！这样一看，我在家的时候都听到有一只小猫在叫，我就过来看一下，结果就发现在田里面。肯定又要有人说我自导自演，这要他妈的自导自演的死全家。这就是我刚刚在家门口听到的，然后我过来一看，这里一只小猫，哎，带回去给它洗一下。这看起来有点像那是黑猫生的。走，走，布丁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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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给它带回来了，先洗一下。这刚刚在这里爬的，好臭啊，身上，先给它洗一下。差不多已经干净了，这嘴上也这么脏，这眼球上面都是泥巴嘞。真不知道它怎么跑到田里面去的。继续洗。
又洗了一盆脏水，洗干净了，就这个样子。现在也看不出来是啥颜色，放这里让它羽毛晒干了再说。把它放在那里晒太阳，喜鹊看到的都在报警嘞。等一会儿我们看一下晒干没有。晒了一会儿，我又给它吹了一下，身上的毛已经干了。的确是那只黑猫的幼崽，而且挺亲人的，因为有几个小孩子每天都在跟它玩，不知道为什么跑到田里面去的。现在给它送过去吧，反正我是不养的，有可能是别人故意丢的。走吧，带你找妈妈去。这猫子跑天马去了。跑天马去了。在这里叫一会儿吧。你的猫妈妈估计马上就会过来接你。来了，你的妈妈来了啊！嗨，哎，看到布丁在这里，它都攻击布丁了，发出这种叫声啊！给你，你的孩子。刚那个小朋友说几只小猫都不见了，不知道去哪里了，快带走吧。这一家还有这一家的小朋友。每天都在跟他玩嘞，现在都赖在他们家不走了。站住！哎，站住！咋了？你们这两个还想跟我一起走是吧？不现实的啊！我是不会养你们的。我把他的孩子给他送回来了。刚刚我说回家嘞，他们俩就在后面跟着了，这就有点过分了啊！我肯定是不能养的。这只黑猫生孩子之后，我就过来看了它一次。后来因为这两家的小朋友经常都在逗小猫玩，所以说我也就懒得过来看了。毕竟自己养的有鸟，还是不要招惹猫比较合适。但是这只小猫是真的不懂人情世故啊，他妈都没追我，我只要一动它就追过来了，比他妈追的都积极。看，这母子俩，我真是服了你们了。你追我干啥呀？我给你们送过来就可以喽。这孩子绝对继承了他妈的强大的基因，从小就知道追我。你妈跟你说的吗？但是肯定是要把他们给甩掉的，跟着我不是个事儿。哎呀，终于把他们两个给甩了，跑了。哎，你还挺乖的啊！好，我要去看黑猫去了。我只要把这个套子一拿出来，它就回来了。嘿嘿，再见，回来再带你玩哦。找到这只黑猫了，还带了两只小猫嘞。上一次我捡到的那一只很漂亮的已经不见了，就剩这两只跟着在。吃的都给他们带了嘞，来给他们搞点吃的。然后我看一下这两只黑猫长得好不好看。你吃你的啊，我看一下你的孩子，你可别咬我。哎，我看一下这个家伙，丑萌丑萌的。看一下这背上的花纹，继承了他妈的血统嘞。这一只是这个样子的，是不是母猫不怕人，小猫也不怕人呢？以前见到小猫特别怕人，试一下它们追不追我啊？喵！完了，那两只小猫有点傻，不知道追人。来了，这是在追他妈，好像还有点怕我。喵喵，有点怕我。另外一只还在那里吃火腿肠呢。也追过来了，怎么就剩两只了？哎呦，这么怕我干啥？小黑子过来！哎呀，热的都伸舌头，我第一次见猫热成这个样子，有这么热吗？你的孩子跑了。太不负责任了，孩子都跑了，他躺在我面前，这准备不要孩子了是吧？这家伙过来了，
那一只很亲人的猫不见了，好像我记得之前是4只是吧？现在就2只了。躺下，带了4根火腿肠，这就是为啥我要把布丁给拴起来，因为他看到黑猫吃他的火腿肠，肯定要打架。我担心这只黑猫把它给抓伤了，毕竟带孩子的特别危险。放点吃的，吃吧。这小猫都能吃火腿肠了。总体来说，这2只小猫没有之前那一只好看，但是颜值也还可以的。像这一个也挺漂亮的。你们是不是好奇我每次是怎么找到这只黑猫的？因为它喜欢待的几个区域，我现在都知道。而且我看不到它的时候，我就喵喵，它就会追过来。它好像听得懂我的声音。这个火腿肠都被小猫给吃了。这只母猫还让着它的孩子嘞。这只黑猫每一次只要看到我就走不动路了。现在我走，看一下它会不会追我。我估计它连小猫都会丢弃。来试一下。小黑子，我走了啊。看一下，追过来了。孩子都不要了。就是这么离谱。你的孩子哎，小黑子，孩子不要了，孩子都没跟上来，他看都不看一眼他的孩子，就追过来了。哎，你的孩子不要了，你的这个行为有点离谱哦。干啥呀？干啥呀？那自己跑了。哎，我去给你看一下孩子，真是服了你了。这个位置就是每次我经常带他坐的位置。他真的跑了，啥意思啊？这是？这是准备把孩子丢给我是吧？我可不要，你就躺在这里吧。还好他的孩子比较聪明，自己追过来了。你们看一下，喵喵。从树林里面自己过来了。来了，真是笑死我了！这个黑猫太不靠谱了。它躺这儿动都不动一下。2个孩子凭自己的实力找到的妈，不容易呀，不容易。你们说一下，猫是不是天生都会爬树啊？我们试一下啊。放树上，这个爪子的抓力好强啊！他妈在呼唤他们。哎，走，我给你抱下去。赶紧把你的孩子带走吧，我也要回家了，免得等一下疯狂的追我，孩子都搞丢了。趁着他们在这里玩的时候，我赶紧跑。已经甩开那只黑猫了。他看到我走，追了一下，然后就照顾自己的孩子去了。有孩子的还是不一样啊。